情人刘新瑞。今天我们要来开下一家餐厅，叫做美食餐厅。你看，我先点了几套菜，然后这个是牛肉、胡瓜、香菇、鱼、菜、鲜虾饼。鲜虾饼是今天的重头戏哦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第一口要先吃这个牛肉。哒哒。好好吃，真的是很好吃，它的酱汁很好。来，先给大家看看。等一下，我们来看一下。等一下，不要动。你看呐，还有很多肉爆汁，它整个都是油。那就说我忘了介绍我的弟弟了。我忘了介绍我弟弟，来，这是我弟。大家好。等一下，我想问一下小朋友，你觉得他帅吗？应该还好吧。好，来，转回到主持人，然后接下来要吃胡瓜。胡瓜呢？这么香，我要吃。胡瓜什么时候会加呢？胡瓜不是胡瓜，是菜心。胡瓜呢？你看它其实不是胡瓜，那是菜心。菜心呢是一种不常见的东西，所以要吃的话可以吃的话很难得，来试试看。而且那个超滑的，夹的时候会很难。超好吃的，好吃。我们快点哦，速度要加快喽。好，我们看见他们这样。这是香菇。喝鸡汤的时候会很常加。好吃吗？来吃个菠菜吧。菠菜。这个是地瓜叶。地瓜叶。地瓜叶应该很好吃吧？好苦啊！还好吧，我第一次听到最苦的。好苦啊！我把它吐掉。你看啊，应该配一点牛肉比较好吃。就是说啦，牛肉配什么就好吃。我们要准备看我们的主食了，谁很期待呀？我们的重头戏，鲜虾饼。哇！上菜喽！我们来看长什么样子呢？它外面是酥酥的，里面是有夹虾饼。很好吃啊！好好吃。是什么表情？这个应该需要再夸张一点吧。这是我们今天的鱼，不知道这什么鱼哈，来吃吃看。妈妈应该煮的很好吃。一般般，没有想象中的好吃吧。好，大家好，今天到此为止，谢谢大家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我们的影片已经拍完喽。